这个100的智商嫁接到1万的智商，谁听谁的？我觉得是伪命题。假设未来像机械臂啊、机械心脏、机械器官这些都完成之后，那人有没有可能未来就是 AI？这些是肉体上的替代嘛，就像特修斯之船，你把每个零部件换了，它还是那个船。但是当我们的大脑接入大模型，那我们是不是就跟 AI 连体了？就是假设你养的猫猫狗狗，它的智商是你1/10，你们2个大脑并联了，它觉得它变成人类了，但实际上是吗？我觉得可能是这个高神经元规模的，它会占据主导地位，因为它的意识更强。所以换这个手臂啊，就像这个给船换零部件，它还是这个船，但是你真正换了大脑，那我们去嫁接一个比我们高非常多倍的这种智能，就像脑机接口这个概念，对于解决残障人士的一些疾病是非常有意义的。但是你说通过脑机接口让人类跟 AI 抗衡，